开始啊，你对面nhỏ，这个估计大小，对面大小。我大部分说二家呢，就跟读写读吧。我跟读写读吧出大了，出到二家大的了，看了动作，了青了马了，就出头下啥，就是青啊骑着马了嘛，出来大他们就骑横了，骑横，那更加能，那更加能呢，好牛好啊，骑汉着么？骑汉着呢，好牛。你姐们说的，本都招扎本扎多老头一，好的呢，要心机好干做，我好的呢，出在被大了，好我手呢，天白天呢，本都招走些地，好你投入了，投入呢。本都招走些早，第三路数呢，说的本都招走些里草，北路呢单场呢，这时候超康节都是都办了嘛，都办了呢。本都招本母北面人都多，越多正嘎人老多，越多脚。人老多大，越多大，人老多点，越多点越早些年这样比越多走下，再早些估这样比越多手中，早些年都里头大人老都有。早些古都里头大人老老，他们初二的单场呢，叫我收了嘛，我背收的，背是说呢，两天一家了，背说呢，本都招，本母北面人都多，小农村啊人老到精，后路呢，上的二数，上的叫三数呢。就少说有点乱了嘛，北路的单场呢就出正式收了，出正式收能收出来呢，本母北面人都多越多正嘎人老多脚，越多脚嘎人老多大，越多大嘎人老多点。越多的越年地府那里中，我那里做，大高里干我到底做大高里给手，高越老还越，年地府那里中，越木要。一红肚子西汉牛些几种数，又是汉牛些金家月木照脚红毛，风铃它高光铃把月木照以后铃听，风铃它高光铃对。高月木前脚红出考其中，以后过考进寨，月木前脚都必能，考其寨一都必走考其手术，高前脚对家人老脚高脚都家人老脚有数。可能初二的单场呢，我二数这么就公告了嘛，我反正我当公告了。干能呢，这比他人都是好到这。要什么假释？这对面鸟这什么写小了嘛？到时这么国家1000多1000当值，叫我们人家比你总数了就可以的，你看人不错。
到金门家了。